10年前能修 AT 啊，那叫手艺人；5年前能修双离合，那叫有技术。现在修混动啊，你得记性好。奔驰、宝马、奥迪的是在 AT 变速箱前面加了个电机；吉利、荣威、比亚迪的是在这个双离合的变速箱上面它加了个电机；奇瑞呢是在 CVT 的变速箱上面加了个电机。唐这个车啊有2个响声，一个是原地的时候嗷嗷叫唤，还有一个就是现在这个声音，尤其是在40、50码的时候啊，感觉特别明显，扔扔扔扔，就这么来回响，一手油一加油。他这车呢跑了24万，之前修过2次，这次呢是通过渠道啊找到了我们，一次搞定开回家。买这种新能源的人啊，一般都是为了省点油，但是啊费用不一定省下，你得给修理厂送去。他这车的问题呢是跑起来之后啊，哎呦有这个响声嘛，怀疑啊是里边的金属齿轮磨损，或者是这个轴承啊损坏导致的这个声音。这家伙干一上午才把变速箱见着原形。正确的开盖方式啊，这么一崩啊，然后就看到了离合器，这个就是这个双离合的离合器啊，混动电机在上面，这就是2组双离合，看一下烧没烧。还算好看没有？因为这车是响嘛，开起来不顿挫，主要还是里边的一个问题。亮晶晶的这种碎屑啊，金属铁屑，这就是证明里边哪个机械齿轮元件磨损了。挺住，挺住，挺住！你推呀，你跑啥呀？给摄像师整跑了。他造的啊，这里啊全是碎屑。看看这个上面的铁屑，这家伙磨的是连汤死不落的。这些碎毛毛全是钉里边某个齿轮或者轴承上磨下来的。现在给它全部解体，松松垮垮的。知道为啥响了吗？轴承坏了，结构性问题。这个齿轮啊，把壳都给磨坏了，看着没有？这里都磨出茬来了。这个齿轮啊，既要承受电机的一个推力，又要承受这个发动机的一个推力，驱动这个差速器啊，推力太大了。这个轴承在底下它是一个斜口的，如果它是滚针的啊，就完美了。那为什么有一些新车一响，对售后也检查不出来问题，他们还说是正常的呢？那也许就是正常的。